佛经，不会双增长。诵此活佛经，子孙得安宁。诵念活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；若为王化念，王灵得超生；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。全家老幼同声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96众园灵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确保耳，却除邪魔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，福无边，老幼康安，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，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10叩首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恭诵济公活佛救世真经第2遍，济世群生照3000，公正无私可达天。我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。真经应运出，灾消劫除大道尊。修身化世立功勋，88圣贤记，佛圣先真发慈悲。德泽群生得光辉，东来紫气展，普渡3曹开妙玄。应身下凡施天然，中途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春。白杨逢运道现存，青红运一应，阳光普照道德阳。万邦咸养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。灵山如来净观照，无师指点路一条。千经万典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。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泰白杨运。佛经说破朦胧云，善至于止离苦轮。26时守一，武器朝元以济非。莲花座上会丹池，尊者本罗汉。上6金身照世间，济人醒世归依安。精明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。受师点化脱苦枝，学至中庸病，心诚把经奉佛名。一切灾殃化作尘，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。应运开泰万象财，善智慧朗朗，立身行道内外公。理政事民天下通，古今谁无错？过误但改入善科，科成过后苦海淘。士农及公谷，至心常念福德高。阖家平安万事和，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脱苦轮，行程前拜诵，消灾解厄离苦障。逢凶化吉定真祥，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。万病解却念不缠，念经心头正，驱邪除秽世安宁。福禄前缘亨利贞，诵此活佛经，不会双增长。诵此活佛经，子孙得安宁。
诵念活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；若为王化念，亡灵得超生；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。全家老幼同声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96众园灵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奉上神桌，确保耳，却除邪魔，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，福无边。老幼康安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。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10叩首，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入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物极吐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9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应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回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3灾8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8大金刚来护法，4位菩萨救众生，仅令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他救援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
王两邪魔化为尘，修持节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克、1克、再克、3克、4克、5克、6克、7克、8克、9克、10克手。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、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女侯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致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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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后学习到这里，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，还有各位前贤大德们一起诵经回向，也谢谢王副领任为后学附诵。晚安。好，谢谢。晚安，很优秀的前贤晚安。经理晚安，副领任晚安。组长晚安。再见了，很优秀的前贤啊，再见。感恩啊，护前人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还有洪坛主晚安，晚安啊。